来，这是弹筒。Drop item. 第一层一定有。那这我带的东西，就只有也能用。是吧？吓死了！感觉没异常，只能敲门声看起来异常。我还是选异常吧。我不知道那敲门声是异常。看，是异常。哎，不是，那就是屠夫啊。那什么声音？是，那不是一场啊？让我刷刷刷，我就刷嘛，刷第几个？这声音怪声音真多。会敲不出，来头风。我不知道，头风是怕头风啊。我如果遇到爬虫，我就死了。但开始降级。